周润发时间不多了。主治医生劝家人要做好心理准备，心脏全靠 ICU， 脑部无法正常活动，找不到血脉，周润发老婆大哭晕倒。在一次采访中，周润发曾表示不会与成龙合作，并解释了他作品与成龙不同的原因，如果他们合作，就会适得其反，这对他们都是不利的，这可能就是他们不合作的原因。一个走自然无拘无束的英雄路线，另一个走漫画功夫路线，这确实是大相径庭。周润发和成龙从来没有真正合作过，有三个重要原因。两个，巨星风格不同，合作电影无法调和这一矛盾。巨星都是顶级品牌，但能同时彰显两人魅力的电影太少的时间，两个不可能屈居人都有不同的个性，这阻碍了合作。通过功夫喜剧，叱咤风云，在影视圈内外都应该被尊称为成龙大哥，与他在圈内合作过的明星也很出名。发哥塑造了无数经典人物，他在路上已经40多年了，没有人能超越许文强、小马哥和赌神的经典屏幕形象。可以看出周润发是个出色的演员。